老爷子刚刚 say goodbye， 孝顺的儿女就拿来叫吉川什么的写真集放在了他的身上，接着将他缓缓地推进焚化炉里进行焚烧。但经过了9981小时的三味真火燃烧后，烧烤师傅又冲进了灵堂，说一根毛都没烧着。看着老头子的遗体，几人当场就无语了。看来叫吉川什么的不是老头子的心愿。几人赶紧返回房间研究老头子的心愿。就当几人束手无策相互猜疑时，老年痴呆了30年的母亲好像正常了。嘴里突然冒出了一句小可爱，儿子听后脸色立马变了起来，女儿一看就知道他肯定知道什么事，拎起他的领带就让他老实交代。没过多久，大儿子就打电话把小可爱叫了过来，原来老头子喜欢这种类型啊。就在这时，其他两个小可爱也走了进来，原来他们两个也叫小可爱，但是到底哪一个才是小可爱呢？随后女儿带着三个小可爱来相认自己的老父亲，几个小可爱看到后纷纷都表示不认识这个糟老头子。就当事情变得有些扑朔迷离时，一个长得像女人的男人走了进来，原来他才是小可爱。看着老头子的遗体，小可爱伤心欲绝。家人们看到眼前这个小可爱后感觉到了不可思议，父亲的女神居然是一个年仅18岁的中年男孩。随后小可爱来到老爷子的身边和他简单告别后，他们立马把老爷子又推进了焚化炉。但经过一阵三味真火后，烧烤师傅又冲进了灵堂。我里个乖乖，父亲的心愿到底是个啥？